蔡乡林园，我现在在仙游县丰亭镇宋端明殿学士钟会蔡公神道。中国惠民蔡乡纪念园简介：蔡乡1012至1067年，仙游县丰亭镇人士。开放时间周一周三休息，今天是周一，然后管理人员今天有开门。蔡乡纪念园示意图：福建省廉政教育基地蔡乡纪念园。大叔他去干活了，然后把门锁就关上，我等会走的时候再帮他上锁就好了。大叔说我在里面随便看，因为今天他是休息的嘛，正好就是有人过来看，他就开下门，然后正好我在这里，就顺便我也在这里看了。蔡乡生平事迹：蔡乡廉政教育基地展馆，潮州亭。潮州亭是我们老家潮汕地区潮州那边以这个潮州名字命名的，然后是那边很多那个蔡氏的后人捐款造的。之前在泉州我们去过的那个洛阳桥啊，就是蔡乡当年那个主持建造的。庆历名城，庆历是北宋时期宋仁宗赵祯使用的年号，这两边有两尊石狮。蔡乡墓1961年5月公布为第一批省级文物保护单位，福建省人民委员会。刚正廉明神道，两边有石羊、石虎、石马、五翁仲、文翁仲。这陵园这里是1997年的时候，蔡氏后人，就是重新出资建造，然后历时3年完成的。这边的这些石马、这些翁仲，看起来好像是就是97年的时候才弄的，应该不是，不是那个北宋时期弄的。这两边的碑亭还有碑廊也是后来建的。碑亭这一面写的是英文的，转过来这一面就写的是中文：蔡乡林园修建记。碑廊，碑林全长134米，碑文154块。再转过来看看这边的碑亭，这里刻的就是中文了。转过来这边，下面是欧阳修传。欧阳修有给他有给蔡乡写过墓志铭，这个看一下是不是墓志铭啊。这上面这个是个墓，这个蔡，这个学，估计这就是墓志铭哦，应该就是墓志铭了，欧阳修写的。因为刚才在进大门的时候，那边有简介说欧阳修有帮蔡乡写过墓志铭。刚才我上网查了一下，查了好久才查到这几个字，就是墓志铭，欧阳修写的。这是端明殿学士蔡公墓志铭。由于古人书写都是从右往左书嘛，由上往下，所以这上面也是由上往下，由右往左。这上面雕刻的应该是仙鹤哈。这整幅画，这个图画雕刻的这个图画，整幅的话应该是怎么叫什么仙鹤什么的，还是什么仙鹤？有没有朋友懂的？我只知道这个是仙鹤，然后整幅画是寓意是什么，还有叫什么名称，我还是不清楚的。有懂的朋友可以评论留言告诉我，谢谢大家。凤凰来仪，凤凰来仪意思是凤凰来舞，仪表非凡。
在古代是表示吉祥的征兆，麒麟献瑞寓意吉祥。墓前树，清乾隆47年，吏部尚书文华殿学士蔡兴立的望柱一对。蔡香墓坐东南向西北，平面呈风字形，石构分四级墓层，墓丘呈龟背状，墓身嵌方形墓碑，前置石质祭台，墓的后方两边的雕刻，还有这边的雕刻，还有这边的这个石刻，还有前面这个石刻，还有这边这个石刻，这个是不是那个霸下，就是驮那个碑，驮碑的那种神兽，像之前在施琅墓啊那边那种霸下拖着玉祭碑的，应该可能是霸下吧。有没有懂的朋友啊，懂的朋友麻烦留言跟我说一下，想了解一下。这个已经风化了，有的都看不清了，上面也看不怎么清，就这个比较清楚，还有这个，这两边的都不清楚了，说明这一边的风化比较严重。看这里还有牙齿啊，这下面还有牙，然后这上面是好像有脚吧，然后应该是霸下，看这样子，大家评论一下啊，转一圈。